河滨镇西园路131号后壁有一条红斑未记的水沟，沟内底塞满蚊仔、蝴蝇，并且让树木或者是杂物砍掉咧。河西里长黄明清向管理员游水村甲镇民代表周俊麟联合服务处订情，要求河滨镇公所帮忙清理，避免伫热天蚊虫真多造成疫情。公所表示将发包清除并定期清理。现场水沟差不多完全无到进入。不是树木，就是大型废弃物，把水沟吃掉嘞。莫怪河滨镇公所会袂记哩有这条水沟。河西里长黄明清经过当地居民陈情表示，因为这条水沟完全未通，而且过30年完全无清过，所以伫春夏之间会有真侪蚊仔蝴蝇，和附近的居民非常的困扰。其实就搬来到这20年啊吼，啊嘛唔知这条排水沟拢唔捌疏通过，也无砍过啦吼啊。蚊虫真多，尤其是咱即马佫开始要转热人的时阵哦，蚊虫卫生观念嘛无好啦，咱讲真嘞。咱后壁这条沟啊吼，边啊这条沟啊，遮长啊足垃圾的吼，啊内地咧反映讲袂通，啊佫蚊虫遮多吼，啊规个沟啊拢过杂通通啦，啊你看头超过30年，唔捌内地咧疏通啊啥物货。镇民代表周俊麟经过里长陈情了后，马上向河滨镇公所反映，公所也马上到场会勘，发包选择日期清理水沟甲杂物。那我们接到这样的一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们赶快来协调我们公所哈这边哈的一个情况。那公所得到公所我们友善的回应啊，他也积极来一个办理哈，做一个我们施工前的一个会勘的一个情况。那今天哈召集我们公所跟我们施工承包单位哈来到我们现场，那去了解说那未来这个部分哈，那上面有一些树木跟一些杂草的部分，还有一些废弃物的部分的堆放哈啊，未来要怎么样去做一个清理来个配合。管理员游水村嘛，到场关心，伊希望镇公所会当车包厢赶紧清除水沟内底杂物，搁有烂瓜梅，很好当地居民一个清气的环境。新中华新闻黄俊怀、何美采访报道。